今天咱炸一个啊！哎呀，这得超级大！哎呀，太硬了。太大了啊！大肠饱满，要爆，还不够走啊！哇，我给你拿走。好嘞。太可爱了，这个狗狗。先喝一口再说啊。飞行员，这里点个红心吧。点吗？点个红心。哇，多的程度！不是吗？上级了，宝宝们。只能这么吃了。小可爱。咱给它弄开。哎呀，不是，
不好意思了，又掉地下了，太不好意思。杯子病脱膜。